是一个小姐姐寄给我的8片千层紫米面包、玉米面包和无骨鸡爪。这是我第一次上午录视频，所以不要说我胖了，我只是有点肿。本来我跟那个小姐姐说不要这个了，因为我感觉好像吃不了那么多，但是她说这是她家的招牌。哎呀，完了，我这芯儿好像没化呀，完蛋了，这不是翻车了吗？中间我太着急吃了，这个还没化呢，我冻起来了。这个中间没化，有种吃冰激凌的感觉。这个是榛子巧克力的。冻起来吃真的好好吃。里面还有榛子仁、巧克力，上面还有一层蛋糕体。因为下午和晚上家里都有人，所以我只能上午。还有巧克力的好好吃，可以尝尝。这边有一个红色的，这个拿起来了，拿起来了。这个是叫什么冰激凌？这个中间好像是香草冰激凌的味道。还有果仁儿。我看这个真的蛮好吃的。而且不怎么腻，就有点凉。这个就是很好吃，但是味道不是很浓郁，可能是我刚吃完巧克力的缘故。还剩一颗巧克力。这个好浓的榛子味儿。隔层，还口紫米面包，哦不对，玉米面包。我还没吃过他家玉米，所以因为我之前自己买过他家的紫米面包吧，好像是暑假的时候，当时是每天中午吃一个。他家的玉米面包也挺好吃的，主要是沙拉酱的味道。我觉得他家的沙拉酱甜甜的，特别好吃。之后这个面包体超级软。我没有要那个蓝莓味的。我觉得紫米面包是一种很神奇的东西，就像肉松一样，吃多了腻，之后过几天还会香。我想吃这个吃掉。我好喜欢他家的紫米面包。里面的紫米软软糯糯的，吃到最后一口也有紫米。
来一口鸡爪。它这个鸡爪酸酸甜甜的，还有一点辣，有一种淡淡的柠檬味儿，挺好吃的。我还挺喜欢吃那种泡椒的，所以，我觉得这个也挺好吃的。哇塞，这个蛋糕让我吃的好惨啊！它好惨啊！这个是抹茶奥利奥的。哦，他家的抹茶味好香啊，是那种甜的抹茶，就是一口下去特别的清香。之后我比较喜欢吃奥利奥嘛，之前好像也说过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好好吃啊。在我心里，它比榛子巧克力的还好吃。底下还有一层面包，不是蛋糕体。还有没有什么奥利奥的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奥利奥的吗？这是草莓的。酸酸甜甜的，还挺好吃的。先把这个抹茶的吃了吧，因为我好像吃不了这么多。天，这些蛋糕让我吃的好惨，对不起，对不起他们。是那种很清香的抹茶，这是抹茶红豆的。这个有一点甜。比那个草莓的甜一点。我想起来了，那个绿豆的雪糕，加上这个蜜红豆，跟那个味道有点像。对了，他家最近还有活动，好像是买8瓶千层送巧克力，那个什么空气巧克力球。我最喜欢吃那个抹茶奥利奥的，其次是榛子巧克力，还剩下3个，我留着下顿再吃吧，吃不了这么多。再把这个紫米面包也吃。我还挺喜欢吃它这个紫米的，不是紫米酱的那种味道，就是紫米。这块泡上鸡爪的汤了，不想吃了。
不好吃的泡菜汤。听说这个鸡爪，要一吃辣的嗓子就哑。听说这个鸡爪拌面挺好吃的，我们打算到时候试一试，把这个也吃了。我没怎么吃出来玉米的味道，主要是它家酱的味道。不过我挺喜欢吃这个酱的。这个怎么歪的？尝一口芒果的吧。我冻起来吃都好像冰激凌啊，这个就像那种芒果的冰棒。好吃的，不过我得少吃点辣的。今天就吃到这里啦，拜拜。